首先绘制一块板子，把第一张图贴上，然后呢右键复制，然后在相同的位置后面，第二张是负0.5张，然后呢我们复制，假设有4张图，我们再复制4张出来，总共5张这样子。第一好了之后呢，把第一张先隐藏，但这边呢，我建议这边把它改成是模型1，然后这边呢把它改成1，然后好了之后我们把第一张隐藏，那第二张呢我们把它改成2，模型这边把它改成2，然后我们把这张图呢换成是第二张，对，然后再把它隐藏起来。接下来这一张呢，我们把它改成3，这里也是3，然后这张图我们再把它换成是3，然后再来再隐藏一样的方式4，这个也是4，然后呢这张图呢我们把它换成第4张，最后呢我们再把最后这一张，我们把它改成是5，这边改成是5，然后好了这一张图呢我们把它改成是换成第5张图片。这样好了之后呢，我们把刚刚这边工具查询一下，把这些全部显示抓出来。那这样它就有堆叠1、2、3、4、5张图。那之后我们把它全选起来，群组。好，那好了之后呢，这时候比较麻烦的地方就是要做动态编辑。那动态编辑这里呢，我们有第一章，那第一章呢，我们就是时间轴新增，然后呢，我们让它0秒的时候是让它是全视的。好，那再来再新增，比方说是0秒到1000、2000毫秒，2秒来算，2000毫秒，我们让它变不见。对，1就是透明的哈。然后因为我们有5张嘛，所以我们呢5张5乘以2，所以我们是5乘以2000，所以我们给它10000，就是10秒就对了。然后让它一直变成是1，对。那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准备做第2张。那第2章呢，我们这边一样动态编辑新增，这里呢我们一样是0秒的时候，我们让它是呈现的。然后呢，一直到这边呢是2000毫秒没有问题，我们让到4000毫秒的时候，它是呈现的，对，4000毫秒呈现的。然后呢，到4001的时候，我们让它变成是透明的。然后呢，一直到10000毫秒的时候呢，我们让它都是保持透明的。对，好，那再来呢，第3章一样，我们这边新增，它是0的时候，我们让它呈现是没有透明的。然后一样新增到4000毫秒、6000毫秒的时候，6000毫秒的时候，我们让它也是一样保持透明。然后再来呢，新增6100的时候，6001的时候呢，我们让它变成是透明的。然后最后呢，我们也要让它一样到10000毫秒，都是保持透明的。好，那接下来第4章，我们一样新增0秒的时候是不透明的，然后一直到刚刚是6000嘛，所以我们这个是到8000的毫秒的时候，我们才让我们的这一样的数值保持不透明。然后但是在形成8100毫秒的时候，我们让它变成透明的，对，然后一直到新增到10000毫秒，我们让它都是保持透明的，对。然后最后一个呢，是这一个做一张图呢，我们就让它一直持续保持，就是动态编辑这里新增0秒的时候，我们让它不透明，然后一直
时新增到10000毫米，然后还是保持不透明。我确定好了之后呢，就是我们到最上面这里，这里呢我们试试看有一个，因为这是它里面底下，我们在这边改成是触动式，然后你点它，2、3、1、2、3不见。好，我们刚刚在这设定的这哪些有问题了？因为我刚刚第一个是0到2000，然后这是不透明。好，因为我刚刚这边少了一个，所以我这边应该是这个要变成是还是维持是透明的，然后新增一个2100的时候，让它变成是透明的。对，那再来第二个，我们看一下这里0到1不透明到4000不透明。对，然后到这里4000这里。好，那我们这边有个地方有错，所以这里应该是要改成是4000这样子才对。1、3、4、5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我们这边呢，最后呢，在上面这里啊，这个最上面这一个的关键划格，我们让它这部分呢是循环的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然后如果要加入音效的话，可以在第1章这里，我们可以直接把在这个修改编辑，我们可以在这边呢，可以把每一张要的音效档放在这里，加进去就可以了。那这个部分大概就是这样，有问题的话再麻烦您跟我讲，谢谢。